大家好，之前说等的 vivo X300 Pro 来了，现在开箱给大家看看。这期视频会比较长，希望大家能看到最后。现在我们来把手机壳和增距镜给装上。装好了，现在咱们来试拍吧。接下来，咱们来实测舞台模式。我的位置要拍的主角在这里。现在咱们看看拍了之后的效果。まだまだいくぞ。どこにあれ